马上来欢迎我们新北市的大家长侯友宜侯市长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再次登上东森农场，为了帮金山青农拼销售，一秒变身专业叫卖哥，赶快来买啦，赶快打电话进来啦，我站了老半天，你不赶快来买啊，你会后悔啦。有了去年的经验，这次心情很不一样。这一次心情比较轻松，因为有上次的经验，而且上次卖得很好。我们的台农66号的红心甘薯卖得好，所以心情也好。那这一次来卖，我相信有上次的经验，加上我们东森的购物再帮我们加把劲，这一次会卖得比上次好。所以我今天带着开心的心情来，帮我们的青农，帮我们的红心番薯来到上阵。去年在侯友宜的加持下，创下40分钟500组秒杀的惊人成绩。今年侯友宜特地准备感谢状，感谢东森购物网以及东森集团总裁王令麟的大力支持。非常感谢王总裁长年累月对新北小农的支持和票，尤其我们的农产品都在东森购物平台，感恩到的每个回馈都感恩到很喜欢的小农。这个声音就光听声音就很好听了。来，配合一下。安踏跑西方家。东森农场严选的有机66号红心地瓜，每箱6公斤，里面装有大约30条地瓜，吃起来口感绵密软 Q， 连皮都可以一起吃。推出破盘价仅要750元。力挺小农的东森集团总裁王令麟再加码回馈50%东森币，让侯友宜感到就甘心哎。那也谢谢东森购物帮我们建接这个平台，所以在大量换售的过程当中，就比一般的价钱就给大家很多的优惠。最重要的，东森购物还在某部分所赢取的这些利润当中来做公益，来回馈给很多弱势族群，这也是我最感动的一事情。南美农商品各兼做爱心，各兼做推广，所有的这些辛苦的农民，鼓励他们能够创造更好的销售量，可以在地的来创造自己的一条路，其实这很棒。东森农场与在地小农们站在一起，帮他们打拼内销，度过疫情难关，长期挺农民的心意，持续吸引县市首长共襄盛举。目前已经有13位县市首长亲自莅临东森农场，携手推销在地农特产品之外，也让消费者用最优惠的价格享受产地直销的鲜甜滋味。记者黄连线任凡采访报道。